凌晨12点0几分，对，一声爆炸响，然后就整个楼在摇，我们就醒来了嘛，然后一会儿就有邻居报警，然后就开始警察那些就来了，就开始说把我们全部疏散下来。它这1楼是店铺，上面全部是住宅，一共14层，大概也就300来户左右。结论倒是还没公布，现在还没公布，还在让我们这些业主在等。有些低楼层的3层啊、4层啊，他们的家已经出现开裂的情况。1楼的商铺更严重，承重墙直接裂掉了，里面的钢筋已经是弯掉了的。因为我们住高楼层嘛，10多层，家里的那个外门已经要用点力才能推得出来，打开。说明很明显，就是外面那个铁门的那个框架应该是有轻微的变形了。我们旁边附近好像在挖那个深会轻轨，不知道是不是这个原因，地下在弄这些原因引起的。因为那个爆炸声到现在政府还没公布，我们就对那个爆炸声一直产生疑问。爆炸声一响，然后整个楼就在那里摇得很厉害，因为低楼层的有些桌上的东西都掉下来了。政府统一都有安排，就在我们住的那个楼的附近的酒店，目前有补贴。